开始了。这个就是真空面糊式啊，这个真空面糊式主要是主回路的那个光合和切断的主回路电流作用的。它的2个触头是在内部的，在内部这个是完全封闭，真空，里面是真空环境的，是没有空气的，所以说它产生的电弧啊，还有电弧都可以被真空自然熄灭掉。这个是叫真空面糊式。这个真空面糊式是里面的这个触头跟这个触头是不一样的。这是里面的主触头，就是合闸跟分闸用的，就是光合和开断主电流的。中间是有个间隙的，断路器分闸的时候，它有个11到13毫米的一个11毫米的左右一个分开的距离就这么一点点。叫绝缘开距吗？开距，这个叫开距，2个触头打开的距离嘛，很简单，就是距离打开的距离的开距，它开距只有11毫米左右，因为它真空环境11毫米，在真空环境中绝对能达到4瓦多的耐压承受。这真空面是专门真空面是在真空管的内部，是在这个位置的。从里面这边通过导电回路嘛，接引出来，下面是也通过导电回路引出来。这下面这是机械，是这里有个拉杆，这个是绝缘的。这个拉杆的作用嘛，就是这拉杆是这里是铁，这里铁部中间是绝缘的，它的耐压承受值能达到4万8千伏。就这个就是机械的力嘛，给它打开或者合闸。这个就是断路器机构的力通过这个拉杆传递到真空管上面，那不能有钢铁的直接接触就对地了。这高压部分这是10千伏的。通过这个拉杆，这是绝缘的，拉杆内部有弹簧的，有预压力的。断路器合闸台有压力把它压住，不能就这样碰上，这样碰上就会里面就会打火了。那它怎么保持住？保持住是通过机械的这个一整套部件，这个等一会最后再讲，一步一步来了。这个断路器就通过这个拉杆，然后都是放在这里面的，都是放在这里面的，然后这里都是通过导电材料，铜或者铝把它给引出来。你说这里有活动的可以，有专用的活动部件的，这个活动的部件的软连接，我觉得是导电的。对，筛选这个活动的，对吧？软连接。然后这边这个真空管如果装进去弄好了，这里就是通过这个触壁加上触头连起来，然后跟一个立头实验材料，然后在柜子上面嘛，内部就是一个进出头一样，这个叫进出出来，这里它是正好是吻合它的一个铜制部件，这个就是实测在柜子内部就是来回活动的。这个就是主的导电回路，就是这样的元件，还有它工作原理。最主要这个是核心部件。这个然后这个讲完了，然后就是到是内部的材料、内部的配件嘛。这些就内部配件，那些就是你介绍一下照名字就行。名字这些你这么多配件，你一样要介绍也没必要啊。没必要，这个就是一个拐，这个就是拉杆的拐臂。那个你把这个扶一下，它的作用就是固定在框架的一个支点上，就是通过一个拐臂的作用力，使它合闸分闸，在这里，然后这边立起来，然后通过这些弹簧，是联动吗？这种？里面通过这个机构装好了，通过整些配件实现联动、固锁。等合闸它的弹簧的合闸合上去了，能把它锁住，就不能让它分合闸了，不能让它马上分掉。就通过这个自制轴，就是这个拐臂这个连接起来，把它合上了，就是把这样给它顶住。
锁住，这个把它锁住。好重哎！对呀、好重。那我先放下来吧。然后分掌的时候嘛，这个东西脱扣，这个一打开，这个就能出来了。其他的步骤呢，这个嘛，就是把盒子啊，这个凸轮嘛，把盒子弹簧的能量，储的那个能量，把它给通过这个储能是不是就充电的意思？储能也可以算是充电的意思。通过这个，也储到最高点，通过这个轮把它给弹簧的能量转化成机械能，盒子就用这个凸轮把它给一下子释放出来，然后就。通过这个里边的储能的弹簧的拉力嘛，这个释放出来，变成那个动能。其实这些里面的内部配件，也就是可以看到装尾哈。装在那个机构上面。整个装完了之后嘛，